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5年的11月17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41篇，以西结书11章14节到25节，以弗所书第4章25节到第5章第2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帮助者。诗篇121篇，诗人大卫提到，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这是每个遭受苦难的人都在问的问题。以色列人在2次世界大战的期间遭受到大屠杀，那个时候他们甚至大喊上帝已死。那原因是在那个时期他们喊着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可是就是因为他们说了，在他们遭难的时候，上帝遗弃了他们，使他们在遭受这个大屠杀的时候却是无助的。以西结书11章14节到25节记载了受掳的以色列人的情况，很类似。虽然他们被掳，失去自由，但是上帝仍然与他们同在。这是他们在苦难当中蒙蔽的眼目所看不到的。经文这样说道：上主对我说话，他说，必朽的人耶路撒冷的居民在谈论你，跟你一起流亡的以色列同胞。他们说，那些流亡的同胞已经远离了上帝的圣所，说上帝主已经把这块土地赐给我们了。可是你要把我的话传达给一同流亡的同胞。虽然我把他们放逐到遥远的列国，分散到不同的地方去，但是我还是要和他们一起在流亡的地方，作为他们暂时的圣所。所以你要把我至高上主所说的话转告他们。我要领他们离开我分散他们去的各国，把他们集合起来。我要把以色列的土地归还他们，他们还乡以后必须除掉所有可憎可厌的偶像。我要把新的灵、新的心赐给他们。我要除去他们那石头一般坚硬的心，要另外赐给他们有血有肉、肯服从的心。这样他们就遵守我的法律，忠心服从我一切的命令。他们要做我的子民，我要做他们的上帝。至于那些喜欢办可憎可厌的偶像的人，我要照他们的行为惩罚他们。至高的上主这样宣布了：基路伯起飞，轮子随着他们，以色列上帝的荣耀在他们上面。上主的荣耀上升，离开了城，停在城东的那座山上。在异象中，上主的灵把我提起，带我到流亡在巴比伦的同胞那里，然后异象消失了。于是我把上主指示我一切的都告诉了流亡的同胞。上帝应许他们，只要把他们回转，并且遵行上帝的诫命，就必要领受上帝的救恩，再次的成为上帝的儿女。我们知道上帝不曾离开过他们，一直是他们的帮助，一直与以色列人同行，并且赐下了救恩的应许。保罗提醒以弗所教会基督徒应当要脱离一切的虚假，成为上帝身体的一部分，就必须要有上帝的特质，成为彼此的帮助与祝福。以弗所书第4章25节到第5章的第2节，保罗他的劝勉这样说道：所以你们不可再撒谎，每一个人必须向弟兄说诚实话，因为我们都是基督身体的肢体。
你们若发脾气，不可因这脾气而犯罪，也不可生一整天的气，不可让魔鬼有机可乘。从前偷窃的，不要再偷窃，要靠双手诚实工作，才能够帮助贫穷的人。不要在言语上伤害别人，只要说帮助人、造就人的话，使听见的人得益处。不要使上帝的圣灵忧伤，因为圣灵是上帝拥有了你们的印记，保证上帝释放你们的日子就要来到。你们要除掉一切的怨恨、暴力、愤怒，不要再喧扰或是毁谤，不要再有任何的仇恨，要亲切仁慈相对待，彼此饶恕，正如上帝借着基督饶恕了你们一样。既然你们是上帝所爱的儿女，你们必须要效法他。你们的生活要处处的表现爱心，正如基督爱我们，为我们舍命，作为馨香的供物和祭品献给上帝。成为帮助者，因为上帝是我们的帮助者，并且呢，他呼召了我们成为他的使徒。他要基督徒成为说话能够帮助人的人，说话能够造就人的人，使人得到益处。诗篇141篇，上主啊，我求告你，求你快快的帮助我。我求你的时候，求你垂听。愿我的祷告如烧香的烟上升到你的面前。愿我高举的双手成为挽祭。上主啊，求你管制我的口，求你把我守我的嘴唇，求你使我不偏向恶行，不跟邪恶的人同流合污。求你使我不参加他们的宴席，我情愿接受义人爱心的责打，也不愿意邪恶的人尊敬我，因我常常在祷告中反对他们的邪恶。他们的首领被摔到山岩下的时候，大众就会承认我的话真实无耻。他们的骨头被丢弃在坟墓旁边，像被劈开砍碎了的木头。然而至高的上主啊，我仍然信靠你，我要寻求你的庇护。求你不要丢弃我，求你使我不陷入他们所张罗的罗网，救我脱离邪恶之辈的圈套。愿作恶的人陷入自己的罗网，而我得以安然逃脱。感谢上帝赐下救恩的应许，时刻与我们同行，成为我们的帮助者。求主帮助我们回应上帝的呼召，使人得益处，使上帝得荣耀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